大家好，我是老胡。我们现在来到了 Meadow Hot Spring 的草原温泉，这个是没有人管理的，是免费的。进来的路呢是不好走，坑坑洼洼的。我们现在来到了低温的温泉，不错，这里还有个回收桶，这里虽然不收钱呢，欢迎捐款。这个是捐款的桶。这个水不热，你看还有鱼。这个池子比较小。这个是自然的吗？ It's warm? 中等温度。The one over there is the highest. Oh. This one's middle. Middle. It's nice. Wow, nice. It's clean. Yeah, it's good. Yeah. First one is very deep. Wow, do you know how deep? I don't. No. 20 feet at least. Oh, 20 feet. So this is nature? Yeah. Okay, thank you. Enjoying, I will go to the hot one. Yeah, you gonna swim? Yeah. Good. 要如果开车进来的话，只能开到第二个温泉，也就是中温温泉。这道路太难走了，让大家看看。到第一个温泉，也是最热的那个温泉，这个路没法开，就是走路也都不好走。这个不是，这个是不大。啊 ，this good, this better。这个地方最深。就这么大，我准备在这泡泡。上去呢，我就在温泉里面，这个水温挺好。现在根据这经验啊，开车来，在第一个停车场就停下来，不要开到第二个停车场、第三个停车场，这都不好走。要开在这里面更困难，这人不多，另外还有两对，老伴没过来，老伴不愿意泡。这个池子不大，还是蛮干净的。当时就是石头上的水胎太滑了，得小心点。这个起码得泡它一个小时吧。现在来了，好嘞，谢谢大家收看，再见。